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聊一下咖啡。咖啡啊，咖啡是很多人就是都喝过。说一下那个第一次喝咖啡，就刚开始喝咖啡吧，就是不太习惯。看因为咖啡比较苦嘛，而且这个味道，一般中国人比较喜欢喝茶，就是咖啡一开始比较难适应。接下来适应呢，它是有一些混合型咖啡，就是咖啡里加了奶呀，加了糖啊，还有加了那个稳定剂，就是类似咖啡伴侣吧，就是这样，就是人接受能力就说就咖啡的苦没有那么浓了，然后就是大家开始习惯了。然后咖啡怎么说呢，它是有咖啡因嘛，它那个比茶那个就是提神效果更好。就是所以说是无论说早上上班呢，或者是中午啊下午来一杯咖啡，都是起到提神醒脑的作用。但是如果说咖啡它也如果长时间喝嘛，就是像喝茶或喝啤酒一样的，有依赖性，就是你今天喝了，就长期喝吧，就是随后你就是每天就是说早上想喝一杯或者下午想喝一杯，就是有个依赖性。从那个网上查的或者一些视频介绍说，咖啡有什么是促进血管啊疏通啊，还有是对心脏是什么比较好，这些都是它的优点。它的缺点就是接受的比较少，但是一个咖啡因有依赖性嘛，可能说是长期喝的那个对大脑刺激性可能比较大一点。然后咖啡就是它本身就是有个利尿作用，就是吸收身体的水分，容易产生那个皮肤干燥，就是对皮肤不好，就是说你喝多了就可能说是皮肤老化的，或者是就是脱水也比较严重。所以喝咖啡一个补水，然后说就适量的喝咖啡，不能说是每天喝或者说每天大量的喝。这就是咖啡的一些就是副作用嘛，就是然后是可能说小孩子也不太最好说是也别喝，然后大人喝的时候可能有节制的喝，就是一天喝一杯或者说几天喝一杯，那样估计是就是副作用也不是太大吧。然后说如果说你长期喝就是对咖啡有依赖性，怎么就是戒的咖啡呢，就是你可以慢慢的就是逐渐说一天假如喝三杯，你有个计划说一天喝两杯或者喝一杯，再隔一段时间就说就是两三天喝一杯，这样就是能减少咖啡对咖啡的一个依赖性。就是咱们主张的是科学的主张的，就是喝那个白开水嘛，纯净水，那个是最健康的方式。然后是什么茶啊咖啡啊啤酒啊饮料啊都是不太好吧，但是就是长期喝可能有一定副作用。仅今天咖啡就是关于咖啡的一些说好处或坏处都聊到这里。Thank you.